这是中国历史上真实发生过的6个超自然的未解之谜，每一个都震惊了全球，因为太过于离奇，直到现在科学也无法解释它们的真相。尤其是最后一个，简直是匪夷所思。第一个，黄河巨鳖事件。1965年，山西临县黄河上的巡河人在巡河的时候呢，突然发现远处的河面上出现了一个庞然大物，它通体呈黑灰色，大约有3层楼那么高，趴在集团的河流上一动不动。巡河人划着船来到河的中央一看，发现这个庞然巨物居然是一只硕大无比的巨鳖。在他的身边还围绕着几百只小鳖，说是小鳖啊，那是因为和巨鳖相比，它们的体型显得很小，但实际上它们都不比8000桌小。很快这件事就惊动了特殊部门，他们赶到现场之后，费了很大的力气将这头巨鳖装上卡车运走。后来啊，这件事就不了了之了，当地人也被禁止谈论这件事情。有人说呢，这是有人在故意隐瞒着消息，具体真相如何，我们也不得而知。大家想要和我一起做同款视频，打造自己的 IP 账号啊，看完视频可以来找我。第二个，朱秀华借尸还魂事件。1959年，台湾一个叫做林网妖的女人重病去世，在她去世第7天呢，她突然在葬礼上坐了起来。当时参加葬礼的人啊，全都被吓疯了，拼了命的往外跑。过了半个多小时之后，冷静下来的群众壮着胆子一起回到了灵堂。坐在椅子上的林晚妖告诉众人，自己叫朱秀华，出生于金门。一家3口乘船躲避战乱的时候啊，不幸被炮弹击中，父亲当场被炸死。一家3口只剩下他一个人，在海上漂泊了几天之后，他被几个渔民拉到了船上。他以为啊自己获救了，没有想到渔民把自己身上的首饰抢光之后，又把他推进了海里。最终啊，朱秀华在大海中溺亡了。朱秀华声称自己死后灵魂飘到了台西乡，遇到了某座庙里的3位王爷神。王爷神啊，觉得她是个善良的女孩子，于是就让她借着林晚妖这个躯体重生了。这件事传开以后啊，全世界各地的神学家全部都聚集在朱秀华的身边。但遗憾的是，这件事具体的细节一直都没有往外透露，具体是什么样子我们也不清楚。第三个，江西水下古佛寺之谜。上个世纪80年代，江西省遇到了100年难遇的超强旱灾，这就导致了福仙湖的水库水位急剧下降。一天清晨，工作人员在巡湖的时候，突然发现在远处的石壁上出现了一个从来没有出现过的巨大佛头。很快啊，这件事就引起了当地部门的高度重视。政府也是直接把这里规划成了禁区，禁止任何人进入，还组织了一支专业的水下考古队对佛像进行考察。随着考察的深入啊，在场的所有人都被惊呆了。这座佛像光头高就有70多厘米，整体的高度达到了4米多，而且在水下还有一座刻着节孝的圣旨碑文的牌坊。这也就意味着水下是一个大型的墓葬群，而且埋葬的还是皇亲国戚。史学家和考古学家进行细致的分析之后，确定这个里面埋的是明朝的一位王爷，但是这个王爷到底是谁？古人又是怎么在水下修建起如此大规模的古墓群的？至今也是个未解之谜。第四个，穿越的电池。1965年，考古学家在敦煌进行考古的时候，从地里挖出来2节奇怪的电池。虽然电池上面它锈迹斑斑，但是明晃晃的南孚2个字却非常的清晰。经过仔细辨认之后啊，专家发现这2节电池的生产日期竟然是1988年。而南孚电池厂是1988年才成立的，1965年它根本就没有这个牌子，所以说啊，它根本不存在恶作剧的可能。难道说这2节电池真的是从未来穿越回去的吗？第5个，人类寿命之谜。科学家说，人类的寿命极限在130岁左右。然而啊，在我国古代出现了很多超级的老寿星。唐朝就有一个叫做陈俊的人，他出生于公元881年，在公元1324年去世，经历了唐朝、5代十国、宋朝和元朝4个朝代，享年443岁。还有道家宗师武当派的创始人张三丰，他出生于1247年，卒于公元1464年，享年217岁。还有老中医兼古者李清源，他生于1677岁，卒于1933岁，活了265岁。一生一共娶了24个老婆。这种种的事迹都表明啊，人类的寿命它远不止120-130岁。那么到底是什么限制了我们的寿命呢？最后一个，马王堆汉墓。1973年啊，马王堆汉墓被找到。然而没想到的是，墓主人竟然是汉高祖刘邦册封的长沙国丞相利苍的家族墓。利苍当时是刘邦身边非常厉害的道家宗师，所以马王堆汉墓出土了失传的道家技术和失传的道家思想。一起下葬的除了利苍，还有他的妻子辛追和他的儿子利熙。考古学家在棺椁里啊，发现了一本写在帛书上的《道德经》，把上面的内容全部翻译出来之后啊，所有的专家都被震惊了。帛书版《道德经》和现在流行版《道德经》竟然完全不同，其中有700多处的关键内容被后人篡改了。我们读了数千年的传世宝藏《道德经》居然是假的。
而马王堆出土的却是德道经，德在前，道在后。我们都知道啊，德是人的修为，道是自然的规律，虽然顺序不同，但意思也是天差地别。德在前呢，更注重的是人的修为；道在前，更注重的是遵从天道。所以呢，一个是主动，一个是被动。再比如《道德经》的内容上，大器晚成，我们都知道，而马王堆出土的帛书却写的是大器免成。原来老子的意愿、坚持、福报、大器晚成这种心灵鸡汤完全不一样。我们的书中还写着曲则全，枉则直，而帛书上写着曲则金，枉则定。原来老子啊，他不是想让我们委曲求全，而是想让我们勇敢的面对。我们的书中还写着与善人，言善信，而马王堆出土的帛书上写着于善信。原来真正的原文啊，和仁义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我们的书中还说上善若水，水利万物而不争，而出土的帛书竟然是上善治水，水利万物而有敬。原来真正的道家的本意和不争逃避也是没有任何关系的。然而可惜的是呢，假的《道德经》我们竟然学了2000多年。那为什么帝王儒生会篡改我们的文化呢？因为从汉代开始，儒家成为了盛世，统治者为了加大护卫皇权，剥削底层百姓，让底层百姓难以翻身，彻底实现拉开贫富差距。所以啊，必须控制底层人的三观和遇到问题的思考方式非常重要。所以我们看到的道家文化《道德经》啊，总是感觉有一种儒家的风味，再故意加进去很多无为、不争、仁义的这种毒鸡汤，来彻底固化民众思想。直到马王堆汉墓帛书的出土，才让我们所有人都看到了《道德经》的本来面目。原来我们的文化是强悍的。所以这本帛书版《道德经》呢，建议每个人都收藏一本。它不仅印刷很好，每一页都有注解、有翻译，还有篡改前后的对比，清晰可见，还没有阅读障碍。不仅可以更新我们对文化的思考方式，尤其是家里有孩子的，一定要接受最正确的文化教育，这对今后的发展它极为重要。